你身边赚钱人真的足多，我哩何以想这个？何以听啥物是真实社会？ 你讲亚婷啊，你去卖了，你去卖了，我好坦白讲啊，卖怕就卖怕就啊，你讲亚婷当年哪里讲？那是柯小平的主意啦，哎呀，我几个，那找他王亚婷啊，阿总啊，阿豪急忙好啊，你干死啦，柯小平。 我亚婷，你给我还留你是无？哈！你确实还着我，你竟然伫咧陈家面前投钱，讲我会歹话，明明陈世杰，不是我害的，你哪会当安尼无赖我？安那？安尼你叫你笨手去对亚婷做咱那啥代志哦？哈！我无叫陈家诚做这种垃圾的代志，是阮伫咧酒吧拄着的时阵，陈家诚走透无路，希望我会当互伊一口饭。 你听到我怨叹王亚婷，伊就大猪大义，做这种迪高不如的代志。讲拢是你，你讲啦，我讲我无可能相信啦。去警察局，陈老跟杨老去警察局，你去讲公道啦。阿伯，阿伯，你真是我阿伯，你莫甲出人头，你误会我。哎呦，双倍菜报应来啊！ 我就看你伫只等死哈！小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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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小明来，来，方美兰，啊，你差一点嘛，就会当做客家的女主人诶！你有一天哦，会后悔，家己这么低薄啦！你甲点着啦！ 我跟你讲哦，你我你唔捌拄见，我惊是安尼啊，拢是你惊害的。你阿母无行正道，就准拄煞，佫生一个拄车来糟蹋我。 我今日凄惨落魄，拢是你造成的，你竟然笑，你的胆是不好啊！陈家成，好啊啦！你肯定今天了，我老出人命了，放手了，你的胆，冲杀你！搞什么鬼啊！杜尚恩，你的高做的，拢是因为你爸母啦。我拄到一个，咱的恩怨，是不是应该感恩啊？哈！ 你给我害到这样惨，我害你爸母命，你嘛是欠我啦！好了，爸，爸，爸，你也要去吗？啊！爸，你给我放倒起来！啊！来，来，来。 来，爸，来，来，三林，陈嘉诚，陈嘉诚，你肯定是个老男人了，放开啊，陈嘉诚，放开，啊，好。